的眼睛，我就怕你会翻转我的心，我的心在澎湃，想要说明白，你不要想留开。连环炮，这里，李妹，为什么经理知道吗？知道，今天是8月7号，明天是8月8号，是一年一度的父亲节。今天我们现场非常的热闹，很多这个家属啊都来了，待会一一啊介绍给大家。哎，不过我们先介绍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。哎，两位都已经当爸爸。没啦，其中一位没啦。你怎么这样？真的、啊？真的、啊？我不晓得。哦，真的、啊，他外表上是没有当爸爸，实际上我还没有啊，别看戏了，还没有报户口。没啦，我们好先欢迎他们进 来，欢迎徐乃麟、许孝顺。他贵了。大家都知道徐乃麟是已经当爸爸了，所以今天来是有意义。是。那许孝顺呢？我准备当爸爸。事实上有了，有了啊，有了，不是，再过3-5年。人家说一日为师啊，终身为父。给我接，给我接。父亲节快乐，给我接。叫一下会怎么样呢？叫一下也是，对不对？爸爸。哦，你不是叫师父啊，叫爸爸。叫师父就可以了啦，终身为父。我跟你什么关系啦？给我接，给我接。阿妈。陆伟立来。阿弟最近又生一个，生第二胎。哎呦，生第二胎，生第二胎，二十几天了，晒黑了，没办法，我们的百战百胜，对不对？不像你们那么轻松啊，对不对？棚里面又冷气吹，哪有？我偶尔冷气派给电风啊，都没干，汗流浃背。二位啊，请过去一点，好，过来，我们今天一堆来宾，来了都干什么了？你来讲一堆啊，你我告诉你，今天是爸爸，一年一度的爸爸节，我们真的先祝普天下所有伟大的父亲，父亲节快乐！所以爸爸来别再攻击一堆，爱攻击不？讲错话了，是的，是的，当场敲到，爸爸也搞别呀，是吧？来来，我们这样子是爸爸还有儿子们都带进来，来来，哎，来你给大家弄先麦去进，大家来进攻，多谢是向你爸爸向你，来来，站好，我来接挂了，来，你别给，我接别给，搬就不完了。我来放，耍大牌，不录了，哎呦，来哦，哥哥爸爸真伟大，可爱可爱哦，不会偷袭的人的囝，安尼抱伊就好啊，来，我们先来猜，从这再抱伊就因囝，抱因囝，太小了，这两个，这两个画面嘛，真要抱，当然不是我的囝，这个像的爸爸，要做哎呀当过的爸爸，你体格无配合，只能那种可怜，哎爸爸。哎，我爸爸，伟大的爸爸啊！今天怎么样，不让你？啊，你想要高音啊，唔高老辈嘞？哎，今天林爸爸，我徛过来东京都闹开啊！今天不是林爸爸，今天不是林爸爸，不是啊，是的。阿爸无啊，东伯一个引导，这个都无人。这个我要解释一下，许孝顺他们家这个儿子啊，生蛮多的，弄弄才贵，五个好心，啊，早几啊贵耶？五半，五个小孩哦，四个都像爸爸，好，都很英俊，只有一个不像。不像妈妈哦，像我爷爷哦，像阿公哦，哦，隔代遗传恭喜哦。看爸爸当初时个生了，有感觉讲啊，这囡仔来生了，没影啦，不一样呢。当时生出来都感觉我真水的，水的。对啊。然后因为出社会，那些连环炮，跟他变卖，因为不是个变卖，不是个代志，咱出的这个主角哦，拢感觉。跟人较无同款，但跟人较无同款，你必须共用的就是啊，用应用着了。许爸爸讲话哦，真高尚啊，讲真很有技巧哦。伊拢唔爱讲恁爸，绝对不讲恁爸。恁这主持拢跟人无同款，唔是都歹，无就老的，无就矮。为了来这民变世界的。是啊，你讲就许爸爸的表情，你看得出来，对这儿子非常的满意。对呀，对呀。那你过来啦，现在不是恁爸爸，你是行过呀？记得。过呀，做媳妇。白爸爸，甲咱观众讲几句话。在你，谁在你要讲啥？现在啦，要唱歌哟。哎呀，当归安怎醉？来，甲你讲一下。讲阿公啊，较早佫嫁一个阿公尔安尼啦。你老公，无你讲你对我的希望。啊，对对对。好好好，阮爸爸吼，他是他。你爸爸讲啦，拢。阮爸爸，我想个介绍一下，因做人好，他很能干。
阿姨哦，是十个，阮有十个，十个兄弟姐妹，兄弟姐妹，真的啊，对啊，好啊，所以哦，伊少少年的时阵很辛苦，在基隆市的台肥二厂。为了钢琴来对做钢郎、啊、辛苦了一辈子，所以我孝顺是应该 的，但是爸爸对我们小孩子有什么希望吗？我安尼希望就真足啊哩，安尼就又好啊，又好。哎呀，安尼好啊，哎呀，啊，阮爸爸可能是想要讲的话，拢给我讲了了，可以啦，严肃的啊。阿伯阿伯，我就希望大家安尼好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啊。回去让你访问一下，我跟你问也拜谢过。别啦，好好，别啦，伊就真快真快，啊，这两个问一下，这两个，来，这两个我来处理。你坐，小心，来，你坐这里，这里，预备。哎、欸，你两个袂配啊！来，我重来，预备，请你坐，这里，这里，预备，预备，来，这里。哎、欸，这个哥哥拢蛮一派的。来，你爸爸是谁？爸爸。爸爸是谁、啊？爸爸是谁？什么名字？叫什么名字？彭看看，彭看看啊！你爸爸是谁？彭恰恰。哎呦，彭恰恰厚、哦。他们两个皮肤都好白啊，然后他身材就好。好人呐、啊！你几岁？你几岁？七岁。平常爸爸对你们是很慈祥，还是你们做错事情会打你们？慈祥那天有没有被爸爸打过？不知道。你看，我都从来不教你们哦。有苦衷，你看看那个脸。有没有？没关系，阿姨在这里。哎、欸，这气味啊，盖盖被盖。不知道。啊，皮皮在笑什么？爸爸有没有跟妈妈吵过架？没有。真的吗？爸爸有没有被妈妈打过？有。有啊。那最近有一个妹妹长得像不像你？有。哎呦，你比较漂亮还是妹妹比较漂亮？妹妹漂亮。哎呦，卡仔，妹妹漂亮。哎呀，人真谦虚啊呐。来，我最后一点加多，来。来唱歌，哥哥爸爸在伟大台北去。俩公，不玩了。这个太小了，这个1岁9个月。你说才1岁9个月，他刚才怎么那么皮啊？一正式来就这样。我跟你讲，我这儿子很没有耐心。他刚才已经做了2个钟头演唱会。现场，他没有什么耐心，他家里面等牛奶等太久，会不会打你老婆？来，今天很开心的、啊，这个有爸爸有儿子都来了。爸爸家。哎、欸，这样子的。哎、欸，菜头的爸爸怎么没来？我爸爸住嘉义。哦，那我有女儿是暑假辅导，不能。那你带女儿来让我们笑一下嘛？你这什么话？你讲什么话？哦，一点都不好笑。校花现在是校花哦，在校门口卖豆花，永和基隆小学的校花。女儿是真的漂亮，因为她太太很漂亮。是啊，是啊。哎，所以有一次我看到那女儿，真的啊，一点都不好笑，因为漂亮嘛，就不好笑。看人家的儿子还好笑，哎，安利，哎，漂亮。来，不怕抖，这个许孝顺跟。哎，白冰冰的爸爸来，你们两位啊，这个来唱一首歌曲来给爸爸送吧。哦，我们两个唱一首歌送给爸爸哈。阿爸，我唱一首歌送你，好不好？好啊。我叫你家己去讲啊。好，预备。爸爸，爸爸，我爱你。你像兰博着了迷，你像超人有魔力，看到了兰博就想到你，要永远地爱着你，因为爸爸了不起，我要永远地伴着你，今生今世又在一起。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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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爱你。你像兰博着了迷，你像超人有魔力，看到了兰博就想到你，看到了兰博就想到你。你突然就夸奖我，看到了兰博就想到你，兰博是啥？你敢知？我唔知，我真找唔到。拿信息我等一下对哦，一个很用的人这样对啦，啊，唱完了给你听，啊，你心情感觉怎样？真好啊，真好啦，真好真好。哎，我唱歌送爸爸，啊，恁在做爸爸，嘛要有一个回馈啊。对，徐乃麟来啊，来，我们这个当爸爸要唱一首歌。哦，我们唱给儿子听啊。恁做爸爸哎。哎，爸爸好，你讲他们刚刚是这个子女的心声嘛？我们现在是爸爸的心声。好，来，瞧。
来套情啊。你我结爸爸身在人世间，终日奔波苦，一刻不得闲。既然不是仙，难免有杂念。女儿荒凉荒，家庭摆中间。多少男子汉忙碌为金钱，多少心酸泪该想想去喊冤。问你是真看见我的头发正匆匆改变，原来满目皱纹的容颜，看一看我们实在可怜。来来，刚刚是歌声来表达，待会儿行动来表达。行动就是每一个子女都希望自己爸爸心目中有一个 很理想的这个形嘛。哦，希望你爸爸是什么款的？我刚刚讲过了，我们爸以前是做工人。我心目中理想的形，待会儿你看了就知道。不过我很想知道我爸爸，爸，你少年时代都拢做工，做工课，做工对不？做工人啊。啊，卡斯莫，那好，你讲过一摆青春，按少年点变做起，你希望你是做什么会？做歌仔。好、哦、意思，你去做歌仔，我来做工人啊。啊，你嘛是好啦，高兴啊，做歌仔。待会儿啊，我们来看看自己子女们心目中希望爸爸是什么样的，好吧？来，待会儿来继续来看联欢炮。进。哥哥爸爸大卫打奇奇叫我家啊，小米，你希望你爸爸当什么？当童？当童？哎呦！皇上吉祥，你可哎。好嘞。碰恰恰，你干嘛？我现在正做一个美丽的白日梦，请说。我在梦想着，如果我爸爸不是一辈子那么辛苦的工人，如果他是什么？你快乐的仔，我来，来，来，欢迎白爸爸，皇上驾到，叩见皇上。我行吗？吉祥。对，哎，问了个皇上吉祥，阿弟的讲起客啊，预备起，皇上吉祥，起客。哎，我行吗？我行皇帝吧。真正袂歹，谢谢，真正袂歹。我行皇帝啊。哎呀，我那白冰冰啊，希望他爸爸是个皇帝。哎，我们来看看许绍舜的爸爸。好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酋长。我知道为什么要打扮酋长。啊，家人的议会哈，啊，议会内底做议员，已经做四届啊，四届的议员，那议员愈做爱愈悬呐，就爱做一个王，王国平乌白做，做欢王。酋长，酋长先，你希望你爸爸当酋长？其实这个想到一个电影叫做《与狼共舞》，像我爸是为很多人谋福利啊。哎呦，太好恭维你了！来，请爸爸过来这边。来，这样，这既然是打扮都已经出来，那么要表演一下了。嗯，我们先从许爸爸开始。我爸是有基隆市议会的歌王啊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以前呢，爱唱几首歌。当然了，看在咧读新中的时候，省立基中唱歌第一名啊。还有个人独唱，在基隆市省立基中是最难考的，表示成绩非常优良才能进得去。嗯，哦，那许孝舜是读什么中？我是基隆海事。一代比一代差。来唱歌，唱几条歌。来，什么歌？我唱一下南翔的本领哦。哎呦，新的本领！南翔的本领，下集我你看。承担你的梦想，一心一意打拼为前程，为你献出咱的真情，一心一意伴你过一生。我一生就靠我的本领。
一波情发对你的爱情，心爱的你是世间最纯情的有情，心爱的为着你为着你为感用坚强。唱伊个歌哦，哦，伊歌唱真够好听。但是我拄仔看伊了头前唱歌，我是看伊型哦，我家己感觉足古锥。因他刚换好衣服，行出来迄个更衣室的时，他安尼有做啥？明明是真笑。对啦对啦，好欢喜好啦，欢喜就好，欢喜就好啊！来，父亲节我是要让你欢喜，啊，恁让大家欢喜啊！来，我恁办，我恁办，好，大家欢喜一下哦！一边唱歌啦，来来，一些人卖唱歌，你看来唱《西风》好了，《西风》《西风》《西风》伊无嘛，较捌听，安尼，阿姨来比，红的，阿你李凤姐，好啊，阿你唱啦，拜托，我幕后代唱，哎，你幕后代唱，阿爸比秋色，阿爸比秋色，吹吹阿个干杯干杯，比较大啦的话，把我当头前比啊，你叫我不要，人因阿爸才敖唱啊，你，我阿爸。那你对我比哈，来一杯，去。人潇洒，心温存。哦，给你我有一你，思不起。来，咱家己比看嘛，预备起。心中明德正，家住北京城。八十岁还没有抵过气。来，欧北干啥哩呀？这个是不？我今日要阿爸欢喜一下，这样呢？阿爸辛苦，阿爸辛苦。妈，你搞阿爸，好稀人啊！你什么意思？稀人。是要讲，看要安怎好，这囝大家快乐。我讲给这位听。我打电话给我爸爸说，爸爸，林文炮说请你来上节目。啊？赶紧别真笑。我请真笑，我看人家比较好。六神无主啊，青菜了，青菜了，来，九哥，来这爸爸唱掉，来我进来唱一条，好，要要，哎呦，来，阿美琼俊姐，我先问姐，你看，我希望我爸爸做皇帝，对不对？那他希望他爸爸当酋长，对不对？你希望你爸爸当什么？总统。哎呦哥哥爸爸大卫大，哎呦尖呢，哎呦兄弟会尖，对呗，志同不哥哥，哎，无买汤你哭还是咩嘛？预备起，哥哥爸爸大卫大，姐姐叫我讲，啊兄弟，哦你比你老爸要皮哦，原来的歌词先啊，哥哥爸爸大卫大，啊名誉。
英语在我家了，弟弟在我家。好了、啊，不管是爸爸哈、啊，不管是儿子，不管是女儿，大家都非常的感谢。我今天真的很感谢许孝顺的光临，更谢谢许爸爸。谢谢白爸爸。不客气，请客，用不客气，请客。你们请客了。希望明年啊，这个菜头菜爸爸有。对嘛。我问爸爸个性。已经嘛唔肯啦，已经嘛唔肯，伊唔肯来。那我们去你家帮你拍好了。说你来，我就给他扫帚，给你讲这个。你是要叫我给我们尊孝诶？只有一个办法。明年你赶紧拿回棒啦。啊，我希望我的爸爸长命百岁。至少爱个陪我20年以上，没有问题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谢谢两位爸爸的光临。祝所有的爸爸都快乐，父亲节快乐，谢谢。同夫子与大菜头妙事多，这回邻居搬来一对母女，大菜头竟然动了真情，爱上了这位少妇。哎呀呀呀！大菜头究竟能不能与白美女爆发出爱的火花呢？我们赶紧来看看哟。你真小娘心一个好娇，送给老婆做东西。心里只有他，没有你。但是你不要忘记了，我们还真的有夫妻面啊。